亲爱的朋友，大家好，欢迎已经购买本商品或是准备购买 Panasonic 调理商品的爱用者，感谢您的观赏。我是 Panasonic 厨艺生活体验馆高雄馆的驻馆老师王玉欣，今天要来为大家介绍的机型是 NCEA801 意式咖啡机，接下来将为大家示范如何使用本产品。初次使用本产品或长时间未使用时，请先取下包装材料，并依照以下步骤操作。步骤一，清洗所有可拆卸的部件并擦拭干净，将部件装回机身就可以开始使用。取出水箱，加水至水箱最大水位线，容量为 1.3 公升。装回水箱，将水箱垂直安装到位。步骤三，安装奶罐及牛奶转接管，将牛奶转接管接口插入牛奶转接管接入口。步骤四，调节研磨度，打开熟豆盒盖，旋转研磨粗细旋钮。九段咖啡粉粗细研磨设计，一是最细，九是最粗，可满足多重口感需求。步骤五，插上电源插头，长按电源开关启动本产品。开机显示约三秒后进入系统加载中界面，加载完成后进入下一界面，依次进入咖啡机加热、冲泡器清洗完成，当出现选择饮品待机界面即可开始使用。该过程无法进行功能操作，五分钟内没有按键操作时显示屏幕关闭，仅电源开关及饮品图标常亮显示。内建的咖啡饮品分别有意式浓缩、意式淡咖啡、美式咖啡、卡布奇诺、拿铁、拿铁玛奇朵，以及位于更多饮品建内的馥列白、阿法奇朵、咖啡蜜斯朵、摩卡咖啡，共十种。另外，更多饮品建内另有蒸汽奶泡、热水、咖啡粉可供选择，每种饮品的浓度及分量都有三段可供选择。接下来将以卡布奇诺功能键为大家示范咖啡萃取及蒸汽牛奶的制作过程。先将咖啡出口调整至适当高度，放上盛装容器，按下卡布奇诺键，选择咖啡浓度及咖啡饮品量。另有专属咖啡喜好记忆功能，按下我的喜好咖啡，内有四个用户及对应的专属饮品参数，按下向左向右来切换用户。在该模式下制作的任何饮品，凡是参数被设定过，饮品参数将被自动储存，下次该用户内制作饮品时使用该参数制作，能记忆您的喜好。设定选单中分别有保养设定、饮品温度设定、资讯等选项。保养选项中分别有牛奶系统清洗、咖啡系统清洗、咖啡机除垢。设定选项中有自动关机时间、恢复出厂设定、
清空水路。饮品温度分别有低温、中温、高温。资讯选项包含饮品制作量统计、维护统计。接下来我们会运用 NCEA801 意式咖啡机来示范一道饮品阿法奇朵。按下更多饮品键、向右键、确认键，直到画面出现阿法奇朵，选择咖啡浓度，按下确认键，选择咖啡分量，按下确认键。待萃取完毕，即为阿法奇朵所需的浓缩咖啡液。淋上浓缩咖啡液后，以焦糖脆饼、干燥草莓、绿色香草点缀后即完成。以上就是今天的解说，如果还有任何疑问，欢迎来电来馆预约咨询哦。